赵大嫂，赵大嫂，你二嫂，二人虽叫他铺盖草，盖草里边有条蛇，咬得他两岁不着个觉。大嫂猫把个二嫂叫，我快快起来抓条蛇。大嫂猫有个灯来照，二嫂猫有个拳头倒，条蛇一开死不好，本儿把跑掉了。一跑跑到个赛场了，我见了个妖怪使劲的咬，咬的个妖怪没着了。我解开裤子穿穿拉尿酒，我跳蚤跑到腰里了，这头子一粘粘死了。啊，我就是王小二，自有讲评，大家改嫁为神，今日也管四三情呀，不免该加薪一回。王小二生来命宽，家住山西大同府，没相信为学婚，敢叫为神多苦求，正在行走有功夫，他的梦不愿意前困。哎，往日来到这里红火热闹，今天来到这里静静悄悄。哎，叫我的毛驴儿赛出。我夸奖夸奖啊！哎呀，毛驴歪嘴喝下情，冲我好比一刮风。一城十里地，走了三千两五更，白的二斗了，吃了斗酒生。拿的是跟公打败两五更，男的妻子我白上，他在后边狠狠狠。啊，没夸好啊，没夸好怎么就重夸？嘿，你这是本是个好女的，长得是个英气的，上南山如着脾气，下东海气不在地，大家这边给了一片干，嘿，他就过去了。姑娘你往上找人。
下，那一座山有家人。我娘家不做成来做做官，我娘家嫁出给赵家人。赵家欢好了我来来回回多一点钱，我还一件别两件，我你的毛利儿多少钱，我多少人不少呀，儿子要给我再等待，一封小函，儿不交给我多少钱，多多的嘞不少还，可见与你一般儿上。哎呀，二姑娘，这一半这是个多少啊？王秀儿，你不懂得。哎呀，二姑娘，我王小孩是个干家之人，我不是那牛挑上马挑上的牛鸭子马鸭子，我可不懂得这爸爸鸟鸟啊。王小孩，这一人走钱小茄子一半就是那三十三，三十三就是那一八半三。哎呀，你看这个金二姑娘，人也好是嘴也巧，啥子话来惹人笑，她也算一周钱小钱钱，三十三十一本一本就是那三十多三。二姑娘，王杏儿，我得记一记呀、啊、快快记一记吧。哦，对对对，好，我先打我这头毛驴的牌牌，你看看一斤点蒙三斤干炒二斤腰，这些东西吃不好我还得赢一盘牛，像是一个宝。哦，一个宝，谁打我的牌牌，一斤结盟三点烧麦两点糕二十四个肉饺包，这些东西吃不饱还得两碗肉喝了。哎呀，二姑娘，马杏儿，再不过招我可不去。马杏儿，你不愿意去？再不过咱不去。你不去我可敢啊。哎呀，你干什么啊？我敢坐轿去、哎、我不去我还管你的坐轿不坐轿，你坐你的轿去吧啊！那咱就坐轿去来。哎呀，你这拉拉扯扯无感可思。哎姑娘，非是我王小二不愿意前去，这情生起来这个妹妹，咱要不讲究的去上一回啊？这要是此话，你愿意了？哎、我愿意了。愿意了，咱二人好友一辈，弟兄何来？好比对酒串邀友。此话，西边坐了，到了，到了。这就想坐下，赶紧到了，也到了了。哎呀，二姑娘，你倒给坐下了啊？坐下了。哎呀。你坐，我也你也坐啊，我也就哎呀，坐得轻了、哎。你要不说我坐得轻了，二姑娘，你看我这个能咋说？月亮。哎，二姑娘，我是担得轻，担得远，你个瞧着啊！马爹站下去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叫的王小孩，王小孩叫什么名字啊？啊，你就叫那王。哎，喜儿。对，娘的。哎。
包袱里边，我服从的就是拐子。
不是你的爹是爹的，你切得起你爹的话，我毛巾后边颈椎干，我要是出城有汗，无论你的情状，哎呀，我是陪你的吧。王仙儿，二姑娘是保不利的，不识手指，也不识短指。他是什么？不是。哎，笑什么？哎，笑什么？哎，笑什么？小熊大爷，哎，不开。他不理。哎，我俩。哎，我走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气过了我大嫂。王仙到八宝殿前，二姑娘化成女儿来。老小姐，我将相见恨。你看这个二姑娘咋说，走得好好的，叫我打的带了个马趴。二姑娘慢走，我先赶紧去了。
好朋友哥，一个大老一个头，一个头把下子爹，二姑娘。这个高升了，我是吃什么了？啊，高升是做不了。哎，睡觉了，干嘛？走走走。我叫夫君，那些多不多多，月月留钱，一次月完二姑娘。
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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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问我要，我还问你要理、啊、你问我要什么了啊？堂姐，堂姐，哎，姑娘，我家四辈都是烧干柴的，没有烧过个堂。马仙，这是一老衣裳，你那个眼儿看了我这个脸的看起理。哦，二姑娘，你是说这一老衣裳，我只俩只一眼看你这个脸的看起啊？真是。哎。不给他把你给了吧吗？不给。哎，二姑娘，我给你四张一的，你给了吧？马仙，你三十一块也不给。啊，哎，就依你下上一块。马仙，你扣下一头也不给。啊啊，就扣上一头，给了吧？马仙。你头上顶东府里头上的那个脑袋扔来也无用，哈哈，你刀子不给啊？不给。你不给我可改名有啊？我看你这样的样、啊、你要改不给我王小儿的假期啊？哎呀，二姑娘，我不给你呸。哎，王小儿高山的姐啊，我爹爹一走路不应手，走的路他倒个走，有个山心大通府，一楼一高不牌子，叫铜钱，快快快快快快！马俊。你家头前穿的什么地方呀？二姑娘，我穿的那个头头纱边袄。什么头头纱边袄？二姑娘，我们的干家之人，无非是个点烧头头，他还有个什么头头啊？马仙。啊，二姑娘。你那个皮口袋他才也没有。二姑娘，我的啊。你怎么咋了啊？伤得寒呀你！你明明是想占我王小儿的便宜，你还伤得寒呀？哎，二姑娘，马仙，我跟你说啊，我马仙是凶，还有一家王仙凶。哎，我屋有个皮裤裆，他是他。马仙，俺屋里有皮裤裆，才遇到你吧？啊，你是那丑女的？那就是大自然的你。哎，那上面有活人吗？有的就是很多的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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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
我已经啊而不要他见了，保叫保先生去呀去呀走，保先生保先生保叫下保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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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保